森林里来了只杀人不眨眼的大嘴怪，动物们见状纷纷吓得四散而逃，只有这只兔子还悠闲地泡在河里洗澡。对此毫不知情的它，丝毫不知道自己被大嘴怪盯上了。直到一盆冷水浇在头上，它才察觉不妙。但对此兔子却丝毫不慌，看到自己浑身的番茄酱，它反手便抓住大嘴怪，表示自己有严重的传染病，如果不及时治疗，那么它将活不过3分钟。听到这话，大嘴怪当即害怕地找到了一个诊所，可他并没发现眼前的这个医生竟是兔子假扮的。于是，在兔子的忽悠下，他张开了嘴巴。经过盘查，兔子说他确实感染了严重的疾病，至于怎么治疗，还要看后续的检查结果。很快，兔子便给他舌头刷上油漆，接着用锤子敲击了一下他的小腿，发现他居然只能跳这么点高。兔子当即就表示有点不好治，可看暴躁的大嘴怪似乎有些不信，于是他随即便又取来一副眼镜给他戴上，问他是不是看到很多红点。至此，大嘴怪终于意识到了不对，尤其是在看到兔子那副错乱的画时，他顿时明白自己确实是病得不轻。看到大嘴怪那萎靡不振的样子，兔子随即趁热打铁拿来一台电视摆在他身前，表示那个被追杀的就是你的免疫细胞，不过你也无需害怕，咱们这有一款药剂，只要吃下去便能立马反败为胜。说罢就见他给大嘴怪喂了一勺绿色液体，具体是什么咱也不敢问，因为这东西经过摇晃就会爆炸。经过此事，大嘴怪终于意识到了自己被骗，于是他下定决心去找兔子报仇。虽然他的战斗力十分惊人，但智商确实堪忧。这次兔子只不过伪装成一个心理医生，结果又轻松地将他骗进了病房。在经过一番询问后，兔子给他诊断出了有狂暴症，让他以后遇到什么事情都要淡定。说罢就将大嘴怪折叠进了箱子，美其名曰说要测试一下他忍耐程度，结果下一秒就将他丢进了油箱。大嘴怪越想越不对，荒郊野外哪里来的医院？于是再次化身旋风朝着兔子追去。不料在经过一个路口时，兔子又伪装成一个孕妇从他面前经过，然而这次他可不信，于是张牙舞爪地追了上去，跟随兔子的踪迹，他很快又进了一家医院。可还不等他发作，兔子便伪装成护士给他送来了一个宝宝，并告诉他这是他那未曾谋面的妻子给他生的。听到这话的大嘴怪顿时便傻眼了，可大脑处于混乱状态下的他，还是礼貌地给了兔子一根雪茄作为谢礼。本以为最多也就是替别人带孩子，却不料打开后里面竟是炸弹。听到爆炸声的兔子很得意，认为自己聪明绝顶，结果下一秒，果然骄傲容易使人失败，所以还是得低调做事。